夏季，等待最后一场雨。窗外木质的鸟居，送你又要飞往哪里？吴江连麦的场景，故事被反复提起，而我也只是聆听，所有回忆都逃不开你。那朝夕太任性，来来回回想我放不下的过去，而结局在叹息，都留下黯淡的痕迹。那约定如流星，美丽短暂的划过天际，而梦境却还不息，停留在那年的风景。